嘿，都几点了还不出来钓鱼？现在是早上5点，起来赶早口了。你们看这里怎么样？非常偏僻的一条小野河，这里环境可以吧？先打个蛙，来把钓鱼王的发钓玉米。嘿，再开个饵，今天用的是钓鱼王的，今晚吃鱼果然心动。这个饵料可以有效的避小鱼，因为再开饵盆就用这个先凑合一下。先醒一会儿。杆子就用个5米4的奥西尼玲珑，线组搭配1.0配0.8。前期先拉饵，频率抽快一点，先把鱼诱过来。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取暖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重鱼。开竿鱼小胖皮，这么小的胖皮都能被钓上来，还是正口。来了，这个可以呀，有点劲。完了完了，挂草了。还好鱼没跑，这野生鲫鱼皮毛就是好，入户入户。这会儿太阳出来了，没带钓伞，好热呀！不钓了不钓了，一口都没有啊！给兄弟们看下今天早上的渔获，还不如在家里面睡觉呢，再也不敢早口了。嘿，有倒吸气。撤。